为期3天的北约峰会，当地时间9号起在美国华盛顿举行。日、韩、澳、新4国连续第3年受邀参加，并计划在此期间加强与北约在情报安全等领域的合作。即将卸任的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表示，此次峰会的核心议题之一就是加强北约与全球，特别是所谓印太地区伙伴的密切合作，共同抵御来自中国等力量的所谓威胁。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当天回应称，坚决反对北约拿中国当借口，东进亚太，搅动地区局势。当地时间7月9号至11号，美国在华盛顿主办2024年北约峰会，纪念该组织成立75周年。据美方介绍，美国总统拜登本周将接待38位代表团团长，其中包括北约盟国以及乌克兰、日本、新西兰、韩国、澳大利亚和欧盟等北约合作伙伴的领导人。值得注意的是，一场北约国家的年度聚会，中国却成为高频词。峰会召开前夕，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在一场记者会上称，此次峰会的核心议题之一就是加强北约与全球，特别是印太地区伙伴的密切合作，将同日、韩、澳、新等国家合作，共同抵抗来自中国等力量的所谓威胁。外界注意到，自1949年成立以来，北约在战略概念文件中基本从未提及中国。但由于美国拜登政府大肆渲染所谓中国威胁，北约从2年前的马德里峰会开始，在战略构想中把中国定位为系统性挑战，并加大了布局亚太的动作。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9号在例行记者会上就此回应称，北约作为冷战的遗存和全球最大的军事集团，一边声称自己是区域性防御性组织，一边不断越界扩权，挑动对抗。北约所谓的安全是以牺牲别人安全为代价的，其所作所为给全球和地区带来了极高的安全风险。中方坚决反对北约对中国的抹黑攻击和甩锅推责，反对北约拿中国当借口，东进亚太，搅动地区局势。我们敦促北约纠正错误的对华认知，停止贩卖安全焦虑，停止四处树立假想敌，停止打着共同防御的旗号搞封闭排他的小圈子。外界注意到，今年已经是北约连续第3年邀请日、韩、澳、新等亚太4国参加峰会，谋求亚太化的心思昭然若揭。作为东道主的美国，在会前的吹风会上，轻描淡写地将这一企图归结为北约与印太伙伴有很多共同利益。NATO is not expanding into the Indo-Pacific. There is no accession process, and all of NATO's defense and deterrence capabilities are located in the Euro-Atlantic area on the territory of NATO allies. But that doesn't mean that we shouldn't be talking. In fact, just the opposite. We should be cooperating, talking as much as we can. NATO and our Indo-Pacific partners have a lot of common interests. 北约过去呢，它其实是一个区域性的军事安全组织，对吧？它原来它的安全防御范围仅限于欧洲，结果在今天这样一个冲突纷争不断的情况下，哈，北约呢开始它的野心不仅局限在欧洲，而是想成为一个全球性的军事安全组织，所以它才会把伊朗啊、朝鲜啊、中国啊都作为它的安全威胁。所谓的北约入亚的问题，我认为这个呢是异想天开，这种意图呢，只会影响亚太地区的安全，只会导致安全困境，然后军备竞赛的上升，它不会给世界带来和平。然而，面对北约的积极拉拢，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却选择了缺席。据澳媒透露，在未能确认是否能与美国总统拜登在北约峰会前举行双边会晤后，阿尔巴尼斯本月初便已决定不赴美参加此次峰会，而是改派副总理兼国防部长马尔斯率领的代表团出席。报道援引澳反对党领袖达顿的话称，阿尔巴尼斯做此决定或许是因为正在考虑提前举行选举等国内政治因素。澳总理办公室也建议他不要前往美国，以避免引起争议。澳前外长鲍勃卡尔7号在北京举行的世界和平论坛上表示，他支持阿尔巴尼斯不出席峰会的决定，并直言澳大利亚的安全问题最好不要和北约掺和在一起。We've got to, as allies in America, we've got to make it clear to America that America does not have to be paranoid and see
every development in East Asia as a threat to its primacy. 鲍勃·卡尔强调，澳大利亚是亚太国家，本国的经济和安全未来就根植于该地区。而在打造一个遏制中国的工具方面，澳大利亚没有任何想法。所以我们看到澳大利亚县政府它是非常清醒的，它的国家利益就在于它要跟中国维护好这样一种良好的经贸关系。如果政治关系不好，一定会影响澳洲的这个和中国的经贸关系，也一定会影响澳洲这个国家的经济发展。所以，我认为工党政府它正是在这个问题上，它意识到了严重性，所以它不愿意再把自己的国家利益把它和北约这样一个军事组织去绑定。深圳卫视注意到，乌克兰危机依然是外媒关注此次北约峰会的焦点议题。瑞典今年加入了北约，因此这是北约新扩员后的首次峰会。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是参会嘉宾之一。据外媒报道，北约将在峰会上批准成立一个独立的指挥机构，总部将设在德国威斯巴登。来自北约国家的数百名军事人员将在新机构中负责协调运送军事装备和培训乌克兰军队。北约还可能向基辅派遣一名文职官员，他将研究乌克兰在军事和非军事方面的需求。而斯托尔滕贝格在7号的发布会上表示，乌克兰今年不会收到加入北约的直接邀请或路线图，但将获得2025年总额为400亿欧元的所谓实质性新援助计划。但外界留意到，这一数字并不如北约最初提出的1000亿美元的长期军援计划那么雄心勃勃。英国金融时报一针见血地指出，打折的援助计划也反映出北约延续对乌克兰支持的脆弱性。北约成员国的政治前景充满不确定性是主因。根据法国国民议会选举最新结果，其右翼已成为一支主要的政治力量。美国总统拜登正在面临退出大选的压力。特朗普此前曾威胁说，如果他再次当选，美国将退出北约。而在德国，总理舒尔茨的执政联盟依然十分脆弱。这些结构性变化破坏了北约将在成立75周年之际向乌克兰提供坚定支持的努力。此外，在援乌方面，北约内部本身就不是铁板一块。匈牙利总统欧尔班、斯洛伐克总理菲佐都对此明确持反对立场。保加利亚总统拉德夫上月底也表示，拒绝率领该国代表团参加北约华盛顿峰会，原因就是他不同意看守内阁对北约峰会的框架立场中有关保加利亚要对俄乌冲突做出承诺的一些规定。在这样的一个形势下，我预计在今后的几个月内，各个国家都面临着调整自身对俄政策的这么一个巨大的压力。如果把乌克兰纳入北约的话，实际上是给自己增添了一个无穷无尽的负担。另外一方面，就是对乌克兰的军事和经济方面的支持也将遭受不断的削弱。